人定胜天这句话虽然能激起人们的斗志，不要轻言放弃，可是大自然变动的力量，当下人类却无能为力。例如大规模的雪崩或是火山爆发，在惊天动地的一瞬间，产生了毁灭性的力量。浩劫后，世界再度恢复了秩序与平静，周遭看似没有变化，但这就是破坏后的重生。大自然的灾难，不是所有的破坏都是坏处。火山爆发虽然会让居民流离失所、财产损失，但从另一方面来说，却带来了一些好处。火山灰随着喷发过程向外四散，火山灰中提供许多富含铁、镁、钾等成分的矿物，所以大多数在火山喷发堆积区土壤都相当肥沃。火山灰也是造陆专家，夏威夷就是经过火山不断喷发后造陆，形成夏威夷火山岛链。岛屿形成后，岛上的生物会演化变成更特殊的物种，建立起平衡的生态体系，提升物种的多样性。另外，我们还能在火山喷发物质中找到很多宝石、矿物，甚至是建材，例如锌、银、铜、金、铀等贵金属都能从火山喷发物质中找到。这些物质对于金属、电子、机械、核能、医学等产业都有很大的用途。此外，火山还制造了许多珍贵的矿物，例如蛋白石、黑曜岩、玛瑙、萤石、石膏、赤铁矿等。先前提到，火山喷发的沉积地带土壤都相当肥沃，对于当地农业有很大的帮助。东南亚的印尼全境就拥有约400座火山，其中有100座是活火山，因此他们农业特别发达。像是爪哇岛就盛产咖啡、茶叶、橡胶、甘蔗、椰子等。也因为自然条件良好，爪哇岛土地垦殖率高达 70%。以咖啡为例，有名的林东曼特宁咖啡豆产地就是印尼苏门答腊托巴湖附近的一个小镇。托巴湖是世界上最大的湖泊火山，腹地相当大，它们孕育出了世界最高等级的曼特宁咖啡豆。火山土壤种植咖啡豆相当有优势。印尼经过数百年的发展，与巴西、越南、哥伦比亚已经成为世界4大咖啡豆的出口国。受惠的国家不止印尼，肯亚种植咖啡豆出名的 Kilimara 庄园就位在肯亚山脚下，而肯亚山就是一座富士火山。火山爆发带来的灾难不可小觑，但也提供了人类无限的商机。就是在这样无限循环的破坏与重建中，让这个世界欣欣向荣，生生不息。人间福报蔡冠秀专题报道。